我们看这一题，他说热汤它的水蒸气冉冉上升啊，清晰可见是光的什么？这个我们可以看到那个水蒸气事实上看到的应该不是水蒸气，应该什么？应该是那个小水滴哦，那非常非常小，就看到好像有点那个白烟那种样子，那是一颗一颗的小水滴，一颗一颗小水滴的话这阳光照过去的话，这个小水滴的话就把光往四面八方面射出来，那所以 你在任何方向都可以看到这些什么这些蒸汽事实上事实上是由一些很多很多小水滴组成的，这是由于什么？由于那个小水滴对那个阳光它的漫射，所以呢是漫反射，所以大家应该选 A 的，是由于漫射的原因。